大呢？你呀、啊，你忘了根本，啊，你忘了他教我们，未学作艺，先学做人。下辈子，他还是我师父。假如有一天，他年华老去，我会在他的耳边，唱起他最熟悉的旋律，给他听。说天轻，天也不算轻，天有日月和星辰，日月穿梭催人老，带走世上多少人。说地轻，地也不算轻，地长万物似黄金。顾老师感动了，争名夺利有多少载，看罢新人看旧人。这个点真挺感动，胆子挺大，相声用那个温情笔，这点我特别的佩服，能把这一段对师傅的这种情谊编在里边，真的特别的。